蛮足够的、啊。Yeah, yeah, yeah. We must do one mix. 对，可能我们的排手有自己的考量。Yeah. How big, man? 2 million? 谁在意大哟？会小说啊？我们也可以看到，在场上，我们选手今天聊得非常的热烈。You think the US guy would play? Ah, mix. Yeah, for sure. For sure. I mean, they played the straight short deck. The Europeans would because they haven't learned short deck yet. 他说：“阿妈，你讲了这么好的条件，所以他上去打 PG 的。”啊，我们做 mix game, short deck, long deck。之前我们的就每一手 cap。之前我们的 Adams 是拿下了200万港币买入的主赛的冠军。我不知道。在这次系列赛中。我们的 Jason Kuhn 也是收获颇丰，拿下了两场比赛的冠军。Ivan Leo 在 Card 选择 Limp。好，三位玩家进入到一个饭后底池，双方都没有击中。谁讲？SD 跟曹瑞讲哦，我看到消息是这样的，不过我没玩了。你们误会了，我也看到那个消息，他说一个星期结算，那三个八线的时候没有两次一起算。Recall, you bust? Okay, good. ST always happy when recall busts. Are you going to rebuy?No rebuy. No money. No money. 可以看到牌友之间互相开玩笑，非常的关系非常的好。我们的 Ivan Leo 又拿到了一个非常好的骑士手牌 ，Pocket Queens. What is his favorite thing? Needle here. Recall bust. You limped, right, True Teller? Hmm. You limped. No. How much is this? 18. Call. No fear.那这个 K 十不同花，跟住了18000的加注。I close my eyes. I don't see flop. It's King Jack. I see you. 那 Ivan Leo 这边是否会尝试直接 all in 呢？因为上面有一些 draw hand 的组合。那现在底池比也差不多，将近。1:1.5左右。啊，那我们看到，这里他选择跟注，还剩下53000的后手。哇，在这里他击中了高低两对，但是对手也是拿到了一个。手对带两头顺的出牌。那我们 Jungle Man 只剩下50000多的筹码，那 Ivan Leo 持续做一个很小的下注，对，啊，选择跟对手打光。那可是 Ivan Leo 其实还有36%左右的胜率，对。Heavy ace, heavy ace, no ace, no ace, no ace. Heavy six. 好，这里我们的 out 是没有出来。那么我们的 gentleman cats 是成功的翻倍。How much? I'm leaving. Oh, that's cool. Bye bye, Timofey. Bye bye, ST. See you later.
好，我们现在要调整一下桌子。三楼。Do you need this? How you call the flop? You bet 15 into like fucking, you bet like less than half pot. Half? You bet, yeah man, you bet so small. What do you think he has, a set of jacks? I don't think he had queens though. I actually thought he had way worse.现在五只，阵间八只，有可能十几只。我以为 we want to fold for 40% pot。你个兵嚟到九，你写乜咯 ？I didn't say. Huh? I didn't say. I didn't say how to play flop. You think export? Huh? I didn't say how to how how she bet and flop. 他要报名打，但是要标上电视。如果上电视，他就少小无期了。不上是要自己打。Okay, we have one request. Yeah. I agree. Neptune Boss wants to play. Who? Neptune Boss. Sorry, who? Five Ghost partner. Yeah. Uh-huh. We want to play, but if he come to the TV table, he will ask Wu to play for him. But this is the most TV table. Who's Wu? Who's Wu? Yeah. You say?冇小胡，如果冇 TV table， 走去佢就可以打。啊，咁樣好少，係嘛 ？Sure, whatever. Yeah, we agree. Gentlemen agree. Yes. Agree, agree. Sounds okay. But only three table, mostly TV table. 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我们这场比赛是有20个买入，进行到还剩13位玩家。那。阿童，你觉得 Ivan 这个 limp 会不会稍微松了一点？对，同色的16，还可以。那本身Ivan Leo 本身就算是一个打很松的玩家，对，所以他 limp 其实什么牌，我觉得也不会很惊讶，只是我在想到底 limp 60同花会不会太松了？目前是一个。这张桌是五人桌，主办一个在里面嘛，是一个那些鬼佬子在打跟边。短牌是一个不能放弃太多底牌的游戏，因为拿它最差的牌，你依然有很高的赢率。对啊，所以相对来说，玩的松，在短牌里面的劣势倒不如在长牌里面的这么明显。对，没有这么明显，对对。所以老板喜欢。对，那这个 all in 是也算是。中了一对就跟你打完，这样他有击中，他的筹码比希望跟对手做一个 gamble。你超过24000就可以了嘛？对，可以啦。哦，对，我以为一共是两个红，一个红。无法选择跟住。Where's my money？ 拿进去了，这个另外加了，那3万多了嘛。吴总，再加32000的吧，再加27000。Thank you, Mr. Wu。哇，喝这么多酒啦！This guy drunk 啊 ，drunk。哦 ，OK。我看到一个手牌，王佐依然在想啊，他选择跟住去买他的双头顺，而且他接上去的顺子，对。好，啊，两位都买中了。Can I request a drink? Is that? Am I allowed to do that? Oh, yeah. Oh, sorry. Oh. 九圈埋伏我。不太会吧？有可能啊，你酒就没得播了。现在是一个言语上面的攻防战。那么多？对，因为他这边 all in 是272000，那其实，在 ST 现在桌上算是筹码很多的，所以他现在在想说，对方会不会是一个更大的顺子，只输一手九圈。现在盲数是多少？
两千四千。最大的还不欧。现在只输一手九千。因为现在这个欧银的 size 其实蛮大，272,000，算是一个200%的底池。对，这里的确对手范围里面是有九圈的，尤其在短牌里面更是有机会。对，哦，他不是参加比赛。这个欧银其实打得蛮漂亮的，就是把对手 chop 的牌，甚至是 chop 之后还有 free roll 的。free roll 的一个概念的牌，打得非常的难受。如果对手九圈，那不就死定了？对啊，也是有点风险了。对，但风险不大，因为你不能再拿到 second nuts 的时候，你就一直去想对方是牌好大好大这样子。超哥自己要打。我看 ST 感觉是想盖牌啊。对，因为这里对手的确是打得很像九圈。Can I have a cocktail waitress？ 打得很像九圈。而且 ST 我觉得现在在想，是因为他牌还有可能在长大，因为他是 9K 嘛。对。啊，破不掉，破不掉。有个酒浪破不掉，那你早死。20什么？还说破不掉，破不掉。27。好，破不掉，扣进去。如果河牌来张圈，就。I would like a cocktail. I want a glass of red wine. Yes. Yeah. 27,000. 我喝酒。好了。九千啊。九 K 啊你。啊。哎呀，完蛋了，没有了。你剥皮的了。完了。好，读牌非常的精准。在翻牌前说九 K 啊你。可以，这牌面很大。嗯。看你两对吗？哎，猜到了。因为后面很，它太短了，你也有可能不大的。我们九千也可以这样的。嗯，有九千了，而且比较小了。对啊，看看河牌会不会来到一张圈。来张圈的 ST 就是超级孤扣。对，来张圈我们的跑法就要哭了。OK， 不用吵他了吗？后面要配合后面。哎呀，顶住，顶住，顶住。他们把 Ivan Leo Chop 就一个九就不要了，给分掉了。一个九肯定要不拿，有人可以吗？搞我们。不过这时候我们的抛发是打的真的非常的好，这时候 Olin 几乎是要把 ST 的 Chop 的牌给打飞，对，这就是短牌。激进的一个优势，谁先放进去谁赢，在大家一样大的场合，当然这要对对手的范围有一个很强大的解读，不然你放进去对手是 nuts， 是坚果牌你就尴尬了。现在是现场的啊，你讲东西全中国听到啊，这里有啊。No mic。我们看到，我们新上桌的玩家吴是拥有，他感觉好像真的喝了很多酒。他刚刚说什么？他喝了十几瓶啊！我如果没听错的话，夸张了吧？应该。我好想，他感觉喝蛮多的。对，看上去像是喝的蛮多的。喝了十几瓶酒之后，来打一个100万买入的比赛。不过从此可见，他应该算是一个酒品蛮好的玩家，因为你要酒品好的人，我发现酒品不好的人不是不能打牌的。对，酒品好的人对自己有信心才有办法上桌。对，就是控制得住。对。2000。那我们的盲注涨到3000-6000，那上来就从50个盲注变少了
你要 call 就六千啦、啊。变少了好多。我先看他第一手牌有没有玩，才知道到底有没有喝醉。如果连六九 off 都玩的，可能就真的喝了十瓶了。但加一位置在前置位 ，limp 任何牌都可以。哦，是吗？那 limp 不就100%了？也不是100%啦，但是六九 O 已经算是很低很低的利率吃力。但打的松，打的松不是一个，就是说一个明显的一个劣势。啊，红酒，我是真的蛮松的。主动攻击哦。那我看一下，非常的极具攻击性。我看一下 turn 会不会掉一张七。让他组成顺子，我们看到最后一场比赛，大家都打得比较的，打得比较的激进。双方都 check， 那合牌。合牌48000，他选择下注30000。接了一个投机。那我们的 jungle 们应该还是会选择跟注吧。他选择跟注 ，nine，master ace ace， 好，我们jungle man赢下了这个底池，果然是喝完酒之后是打得非常的激进，啊，所以他现在自己也喝酒了，我们jungle man也开始来一杯红酒，沙巴哥。3000是吧？3600是吧？Think I should learn Chinese, ST. What do you think? Just tell me you learn long time already. I haven't been studying recently. You not studying? Too busy. Okay. I think it's complicated.But you can get a lot of information. Okay. I can't really learn in secret. It's too hard. Too hard? To learn in secret, yeah. I thought. Very hard. 然后这边80 off 反而没有选择 limp， 还是他特别中意六九这个底牌呢 ？How you learn English so well, Steve?可能在前置位，他喝了酒之后是比较的看感觉了。看感觉。English well, better than every Chinese person. 那我们这边的26000 Paul Fa 这边选择一个加注。算错了。那打26000这嘛？我觉得 Paul Fa 最近打得蛮好的。啊，对，相对于。之前他的进步是非常非常大的，可以看到他的很多很多操作。前几天在解说短盘的时候，我还不是说太有概念，可是我今天看了，昨天感觉自己上过一些短盘的一些课之后，看了一些教材之后，发现，波法他打的这几把牌都是蛮有打的蛮好的，直接打对手一个 all in， 那对手的。八是扣不动。哇，穷凶极恶，这个穷凶极恶。对，我们的吴大哥刚才自己穷凶极恶了一把，转头就说，转头就说我们的炮发也是穷凶极恶。短牌凶绝对不是一个错的。特性，不是3600吗？怎么换了？选择凶的时候要抓准时机。对 ，three K jungle man， 哎 ，three， 嗯 ，all in， 多少钱？你放那个？
卖卖卖，不是这里啊，啊，这是你的。你有三千，那我三千也必须。六个。奥运 ，how much？ 我们的 Emilio 选择一个 A 六 ，off 选择一个 all in。Well, I would have folded. Oh my baby. Nah, I was calling anyway. Okay. I think he has. 好，那像这样在。在长牌里面 ，Ace High 就是领先了，可是这边 Ten Jack 是60%对40%对，这里勾十是远远领先 A 勾的，是一手甚至可以说是已经有一定的压制力。对啊 ，Calling it， 咩 ？You don't know？ 发一个七八九下顺就左赢对。啊，是。那虽然现在 Ivan Leo 击中了一个六，可是还是落后，还是落后对手。这个短牌的这个胜率真的是蛮有意思的。勾十太可怕了，勾十真的太可怕了。哪怕是这样子面，乍看之下没有什么那个，但是对手已经击中了，居然还领先。领先。就现在终于领先了。对，就放对手再翻牌击中，都可以领先的一手牌，非常的可怕。领先很多，13嘛。有吗？没有啊。哦，他没有两头顺，没有。对对对。哎呀 ，Ivan Leo 这边虽然是落后，可是他选的让他筹码翻倍了。对。Oh my baby， 你是我的心在流泪，三千。小账回去了，对，我帮你买利息。你帮你买利息，那不是兄弟吗？是吧？啊。我可以看到，好像我们的吴大哥也是来自于江南一带，他说的也是，他会说沪语。哦。其实就是国内口音真的是百百种哎，这、啊、他们你都听得出来吗？没有啊，他们因为我也是上海人。哦，你也是上海人。对，他们讲沪语，我当然听得懂。刚刚他们问有没有跟藏书奴联系。藏书奴也是一个常听到的名字。对，华人在高额圈的少数几个能征服高额圈的、打得赢高额圈的牌手之一。那我们的 ST 选择了一个非常棒的起手牌，夹注到八个前注。我都胡说。那 Case 也是可以抵抗的牌吗？对。在庄位不得了，哇，这把牌第十六万，有英语，马高，我很早就上门了呢。我们的 Jungle Man 这个双头顺应该会打完的吧？说老实话，喂，看什么？你的局全部好局，但我的好局我都是替公司打的。你自己也有吗？选择下注了一个满炮，的时候才一层哦。那这里一个双头满胜，甚至还是领先的。对，力很大。那直接选择 all in， 那应该也是一个跟注。我操他妈的，我也不知道怎么打的，我操。成都十万，一百万、两百万都。我们现在有，我还输了十个 out， 对，五五开，而且还有后门同花的停牌。对，如果再发一张同花，感觉就好像直接赢了。落后啦。I have very big hand. You want to chop pot?ST 代表他真的是一个很有 sense 的，很知道自己的赔率的一个玩家。对，他已经知道自己落后了。对。我等一下，我再打比赛，我打完比赛就去。好，领先了，领先了，剩四个二十。这张是对他来说最好。最好，最好，最好就是这样。对。哇，我去，现在有的赌了。A 都不好。哎呀，哎呀。哇，我三条六，对对六了嘛。哇，好彩冇去啊，三条路开咗嚟，我应该输不了啊，后面两个短抽嘛，太厉害，呢啲点打出嚟，六六我冇去啦。我们的 ST 感觉在这个牌桌上好像有巨大的优势啊，对，超哥也喝多了，不只是在技术上，在运气上也是比较的强势，目前。啊，我们看到我们的 Daniel Katz 是继续选择了拿出他的下一条命，十万积分牌，应该也是他的最后一条命，最后一次，最后这条这次买入的最后一发子弹。四万，都
会少这么多筹码？筹码去哪了？三千是吧？看到的 ，Evan 六在枪口位继续令 A 七。Come on！ 啊，我们的吴大哥是直接在这里短码 all in 了90，也是领先一个 A 七的。对。那他这里面对这样子一个马量，只能 call 了。剩那么一点点，还是沙巴哥厉害，马上出来90。I'm small favorite. 九十对上了 A 七，稍微领先对手。好 ，A 七中了两对，这样子对手的牌已经被压制住了。对，可是转牌感觉会多了很多机会。哎呀！真的想送给你。小带，小带。哦，我在发出了十之后还说了一句：“正在想送给你。”No ace， 就真的送了。No ace， 啊，还好是四万。对 ，Ivan 也没有说小伤，算是小小伤。对，虽然也是比较疼。再奇怪哦，很奇怪的。这就是转牌了。啊，看到我们的王佐继续是领先，以304个前注912000的积分牌，保持在领先的位置。我们的抛发是以122个前注366000的积分牌。那我们的吴老板那个国企是澳门的吗？这个是中国澳门的企，对，中国澳门企，因为在这里是地区企。Jungle Man all in 了 King Queen off， ST 一脸在想是不是有一个稍微可以跟住的牌。那我觉得这边 ST 应该会选择盖牌吧，因为毕竟他后面还有三个玩家，而且 UTG 还有一个 Pull Far。All in。Mr. Pull。再三扔底池，波尔法这个牌感觉是很容易被对手压制啊。对，如果是同花，我猜比较可能会好一点。主要是两位玩家的后手都只有90000多，所以这两位玩家拿十勾或90好像好一点。这 K 勾好像没那么强。他非常的机敏的选择了后牌，逃过了他被压制的一手 K 圈。我们来看一看，如果假设这把拿90，会不会比胜率比较高一点？好，那假设我们现在代表了一手90哈，勾十还是90？90好了，90，那我们就选一手。假设我们90红心，好，90红心，90红心，来看一下。If you open a king queen, I keep my head by myself. Maybe S ten jack. 啊，不要有勾就赢。哎呀，我们现在有一个卡七，卡一个七。哎呀，不没花。Poker God, one more ace, please. One more pair ball. Give me something good. Okay. Fuck. Bye bye. No bye bye. 好，目前。How are you? 我们 ace 已经遥遥领先了。哎呀，操你妈！就是我们的外国选手，中文的语气是非常非常的可爱。虽然是一句粗口，但是为什么我听出了呆萌的感觉？哦，这个比赛可以赢完的 ending 的，对 ，10K 10K，
你可以不可以赢完了，只能赢五倍嘛，赢一万。啊，五个人。哎呀 ，money 拜拜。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我们的直播桌是气氛越来越欢乐，欢乐。真的好像在打那种 home game 的感觉。对，因为可以看高尔圈，也就是那么一些人，互相之间都是朋友。而在主赛已经结束的情况下，他们的压力并没有那么的大。那么这场闭幕赛对他们来说，一定可以赢十几粒啊。对他们场上选手的身家来说，的确是有点像红店，应该是不可以的。一粒倒个人只能够赢倒粒。I'm all in. All in 2000。啊，遇到了被压制的手牌。你不要出来干坏事哦！啊，我告诉你哦，我现在有点上头的感觉。Ivan 算有点上头喽。现在给我亲一下都蛮痛哦。我看看你有没有说了你，你还要打 ，OK， 我让你这样。先吓一吓对手。对，这是一个言语上的一个 bluff。吴总，你很吹了，吴总。嗯，你还你要被查吗？你放一点钱，兄弟。啊，有个钱。你放两啊。我喝很多啊，我看到沙巴哥我才过来的，否则我就直接睡觉。You have one ten. Another card. Yes. Okay. This is the card that matters.我们有看，no， 那我们这场比赛好像也算是临时加开的嘛？对，临时加开一个闭幕赛。Why not? I said no。所以他们的牌手之间的气氛比较轻松，可以明显看出来。秀！ Boss says show。哇，那么大 ！S 没有用了，废掉了。啊 ，S 没有用，废掉一个 S。Fuck！ 好，其实他从三个 out 变四个 out。加了四张的 K。I want to represent America。啊 ，GG。哦，哎，杀了一个，我杀了一个记者对手。Jungleman。Jungleman。Are you going to rebuy? Jungleman。Yes。Jungleman。Always right? Of course. Fire bullets. Fire bullets? Lots of guns in USA. Fire bullet. Fire bullets. 开枪。Fire cow。Can I leave my stuff here? Wow, it's so good. I've lost 2 years. 这是我们今天很贵啊。这是我们在这场系列赛中结束的最欢乐的一天。好好，我努力。真的是很欢乐。上海人他不是自己人。我觉得不是自己人。我觉得打牌扑克就是这样一回事。原本的初衷是一个牌桌上的社交游戏。是。波波这边也拿到个 S King， 选择加注。我们的就姑且叫他老吴吧。我们老吴选择盖牌。好，我们的 Evan 刘也选择盖牌。我们还没有听到他们是怎么称呼我们的吴大哥是什么，所以我们就叫他老吴好了。吴大哥在一手九六之后好像沉寂了一段时间，对，应该也是没有拿到第一手，先看看手气，探探风。对，很多玩家喜欢在对刚坐下来第一手牌，在其他玩家没有对自己今天的一个桌面有形象有解读的情况下，在第一手牌进行一个激烈的操作。对，不多，总是会听到这句话 ，New players always bluff。新玩家总爱诈唬。吴总。哦，叫吴总，是吴总。Every time for。Type player， tightest player in Shanghai。好，面对一个加注庄位是没有抵抗他的圈九杂色。我用最短的时间。拿回我失去的东西。Ivan 加油，我们支持你。对，他要在最短的时间把他的马打回来。我可以看到他玩筹码的手法非常的熟练。对，我很积极的去争取。好，报告。Going to another table？ 哎呀呀呀！
好，我们的吴总有一个不错的起手牌八十同花。那我们的 ST 会选择跟着 Limp。 哎呦，真的是，他们叫我打 Cash Game 啊。要怎么办？杀，那个超哥跟那个了，超哥跟那个沈培金了。三位玩家都击中了十。Oh my baby， 你我的心，两万两万。非常非常的有意思。全桌的气氛被他带得非常的轻松。我和你在一起。有个四哥啊，四哥比我小了啊。不会有方便吧？他现在这也是自己兄弟的捐了。他选择 all in 了五万一，方便赢，其他都不赢。好好好，打走了对手的 chop。他非常的，非常的。擅长言语 bluff， 跟我们的 ST 说，方片赢，其他都不赢。我们的 ST 的手牌也的确是掏不动这样子的 all in。现在算是一个像是 home game 的感觉。吴总，哦，我先吗？我跟一个，沙巴哥不要了吧？看三张先啦。好，在庄位的霍发选择用圈式杂色过牌。当你兄弟啊！哦，那就可以了。那当你老板了，吴总，我当你是。你这个就不是当兄弟的说法了。你当我老板，你就最少一万。不可以了，就是六。好，六 OK。我跟你说，四千块赚了四千块你。好。等一下，我看一下我有没有死啊？我没死，我掐。没有死。你敢吗？我赢你。我发这里也是非常的老奸巨猾。去了他妈的，两队都不去。肯定有死了。那肯定有死了。我怀疑你们两个有暧昧的感觉。那说老实话，我现在好想就是觉得再拿个两瓶酒上去，然后叫全桌人一起喝，对，可能会这个会更欢乐。我觉得现在都已经欢乐成这样，就不如就更欢乐一点吧。这样桌子就会更欢乐。我们的朋友全部有义气的。好，我们桌上的 ST 已经是这样默默的。进入一个无语的模式。喊你一声不要走。这个人数少了很多，才十四个人哦。回了很多。对，没办法了，太晚了。啊，自己玩玩就好了。多少？两万。六一千加一万四。好了，你说他有义气，我跟一张了，送给他。本来要殴他了是吧？我不敢。看到、这个牌没办法了，我只能all in了。哎呀！哇，我们的吴总的牌算是非常的强啊！有一个买花带 A 九啊，卡中洞是60%的胜率，还领先呢、啊。啊，跟 ST 我领先啊，领先太多了。领先太多了。对，他在问同样来自上海的 ST。这牌到底谁领先？我们吴总自己对喝了酒，对概率不领先了，敏感。还有顺跟红桃嘛，六十，十一张，六十加五个红桃。发还是蛮清醒的哦。嗯，这样也顶得住。你钱比我多少？对，
啊，吴总还有两发子弹。看你在，看你是沙巴哥，看你沙巴哥的朋友的份上。哇，这个盘我领先很多。马上死是吧？嗯。ST 非常厉害，在桌上马上清楚分析每个人的胜率。对，不需要了，瞬间就是收到。那你就比较强。我们上海的有，这个肯定越多越好。真的不需要，他真的不需要了，你觉得？你看到他吗？他多么的，他多么的是丰满，基本上啊，你看到丰满了，很丰满。哇，很厉害，全感。同样出现在上海，为什么我没有这么豪迈的朋友？三千的，我先扔三千的。口水吃得多，不是吃你的，六啊，两万五，这边了，吴总，来，可能一样，一样，一样 ，raise， 两万五，哦，你要 raise 吗？有拍到进来，我肯定送了啊。哎，我们的吴总拿到了一个 aces， 他说有拍的进来，我肯定送了，大家希望大家进来，啊。最怕的就是这种情况，在场上桌面形象最松的玩家拿到了最好的起手牌。Thank you，不要去了，真的不要去了。去不了啦！哇，还有个 S 啊，你真的厉害。怎么去啊？哎，怎么是就这点钱啊？哦，这里还有，对不对？以为喝醉了，真的以为喝醉了。还好没骗进去啊。My friend 说什么进来就送了。如果沙发哥没有在前面领，我就跟了。Smell so stupid。你进来的话，我直接扔掉吧，你还是送给你。看到、啊，是的，我相信，我相信。对对，反正我不可能。如果我们在桌上是很容易被他迷惑，进来就送了，都想进来蹲他一手，击中就跟他打光。我真的送给这个死老外了，我都不认识他。结果他击中了之后是超对 Ace。老大说话，老大好像有牌。想一想，这个牌有点翘起来。拱下咪，这个牌有点翘起来，又是个七。翘起来？又是个七。欠机的卡。慢，卡也是慢。看到这是一个 limp 底池。啊，有机会喽！一对六，有机会喽！他手上并没有一对六，在极限演醉，演喝醉，又在骗其他对手说手上有一对六。哎，在场上遇到一个这样子就是言语 bluff 非常多的玩家，会非常的难以分辨，会很多时候会。进行一个错误的判断。那我们吴总这边选择一个非常小的下注，那我们这边常常会有 ace 的，其实就是我们的埋伏在后面的 Ivan。 那 Ivan 现在怎么是他三十万直接重买上吗？还是他刚刚打上来的？打上来的。哦，打上来的。对，打牌赌钱了，我喝醉酒了。他刚刚顶住了那个四六开嘛。啊，对。哇，这个牌能靠的。那我们 river 来看，然后来一张 Go7。你这难度降高了。刚刚你不是说自己是三条六吗？吴总现在是可以演一个葫芦去完整他的他选择 check。 那这边应该就大家 check showdown。 对， excuse me waiter。 来，那我们的 M6是拿到了这个底池。来了，我想宣布一下，我已经回去原本了。好，可以看到我们的目前的积分牌领先者依然是我们的王座。啊，我们的吴总是爬到了第四位，是比我们的俄罗斯玩家 Rickmove 还要多那么八个 anti。现在其实也蛮想要看另外一桌的转播，但我看毒王不知道在不在。对，观众最喜欢的最有人气的玩家。对，我们目前是为大家带来传奇扑克2019年济州站超高额买入豪客赛的最后一场赛事，100万港币买入的短牌赛事。目前前注是3000，庄位是6000。本场比赛
举办地点是在韩国济州岛济州神话世界度假村蓝顶娱乐场。哇靠，那个是什么？仲有一个系长牌的啊，长牌咯，25万好似。我都查了。哇，整个星期叫没怎么睡到觉，我要昨晚睡10个钟。唔系长牌，哇，那个短牌嘅，短牌嘅，短牌。你短派差唔多全部入晒位啊！哦，我们的吴总真的是非常的好运。那吴总会不会选择换成一个另喷？够扣唔扣啊？只马上这里，我倒不倾向于继续加入，因为他的形象太松。啊，我们的王总这里可能是应该哦，他选择放弃，非常的非常厉害。Win only, win only, no need, please。去不去？去不去？那个去什么了？吴总不能这样打，就在上了电视、啊。我还没有啊，你帮我看。他已经认了，他还没有认。我希望他去了。人家跟我跟你一伙的呀。是啊，看电视人家以为我会不会我冠军啊？很难说啊，你这个样子很有冠军相。来，抬高头来给我看一下，快点！哎呀，你看，冠军，最少第三。今天这一个晚上是老板的老板之夜。哇，他真的敢打，你真敢打哦！没有啊，我哦，你假动作，假动作，假动作必须的。那我们的吴总会不会再来持续攻击呢？又拿到了一手 A 勾。为什么要抢？你真的以为我不会打？啊，其他的玩家也是听拿冠军，为上海人争光。哇，丧心病狂啊！哇，艾文底分这个 A 八 O 七。No no no！ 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其实的确是吴总的范围可能比他预想的，他的外表形象让对手对他的判断。一定是判断了一个错误的范围。那我们的头发有一个下面的双头顺。我准备拼命了。AK 也可以拼命 ，H 也可以拼命。你到家？我啊，我这里有30万左右，忽略，有点风险。其他底池有96万。我们的头发直接拿出25万双头顺。丢了，不可以了，扔牌了还要拿回来。解散。90，大家看。我知道他这手牌是可以直接在这里 all in 的。我有个勾啊。A 啊，有个勾。A 勾啊。看到扔牌笑死了。没有开心，直接拿回去啊。另外一桌是有 Tom to Wang。Double double， 就是你这种技术，绝对是技术上面。如果是其他人，我肯定拿回来的。沙巴哥我就没办法了。I call。小一点啊，六七八，六七八，六七八。7、7、8，这手牌我们来到一个4家底池，什么？哇，三个黑桃，有没有？没有。对。啊，我们吴总这里有一个双头买顺，就随便打一点啊。啊，我们的破发是已经拿到了顺子，天顺，并且是场上唯一一位有黑桃的玩家。黑桃九，来个黑桃九。有个圈就顺了，我是没办法。好，那我们的 A 圈是拿到了上 nuts 顺。嗯，没办法。那我们的头发这边应该会损失一点筹码。4万。他继续选择下注4万。4万嘞！我好像扔不掉了这牌。要不要看到？我没看到，这你看到了，你升仙了。是啊，是吧？对，没什么。正好有机会拍拍沙巴哥的马屁，送。
选择跟住。哇！哎呦！那个黑桃，黑桃。No spec, no spec。黑桃七。Ben。Jack。啊，来到了黑桃。那现在我们的破发是直接中了一个中了同花，那应该会是一个可以开盘输的。我这点钱，随便的，给你的。哦，开盘。哎呀，很狡猾。九有什么用啊？哇，九又没有顺了。哇，先顺了。两输，拨两头顺打这么那个破啦，开出来、哦、小顺吗？破发有没有发现自己其实是有同花的？哎 ，flush，flush， 哈哈哈哈哈哈！买 small flush， 哈哈哈哈哈哈！你为啥呀？我是帅，我干嘛买 small flush？ 你 still got confidence， no spare。哎，拿出花，拿出花，拿出花！Turn all in， 他没有打那 step 嘛，大镬，大佬！我们看到最后牌，我们九十又赢了。跳落去啊！你打佢可以。我们九七。啊，拿的是九七的又一张小的小花。希望可以 raise 下沙嗰个位，自己挖个窿跳落去啊！冇 space 就赢噶啦。系咯，冇 space， 冇 space 我 check 啊！你好啦，你都唔敢打到咯嗰位。打咩鬼啊？仲打？嗯，他先哦，三千，我补好，不要玩。不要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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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部不要玩就好了。啊，他这里选择 all in 了他的八十欧。all in right？ 没压住啊？可以，哎呀，没有压住。我以为他跟 S K 的。遭遇到了对手的 K K。那我们的吴总在这里可能是要损失他的目前后手的积分牌。可他其实后面还有一条命嘛？对他后面还有一条。哇、wow, 哦、oh, ，有十，八件事，有八，八十了，八十了，八件事，只要有击中就有更多刀子。黑桃没有 ，OK，OK。啊，对手已经拿到胜，看来就是 GG， 发一个 KK chop， 一个 chop， 哦 ，K chop， 嗯。那我们的吴总只剩下一发子弹了。啊。那我叫我送给 SD 可以吗？不可以，啊，不可以，妈的，太坏了！你要的东西都不可以。我看到我们的吴总是非常的豪迈，啊，他手上的一块牌子是价值33万港币，说送就送。清掉我等下又还给你了，我把这部位清掉你，我这清掉了，因为我赢了没有用嘛，四千八千了，但关键是规则不允许，不够。哦，可是实力不允许啊！早点输掉，再买一个底，我要拉超哥出钱。超哥喝醉了，妈的我！他不是讲派楼长的来？楼长已经回去了，怎么办？那是豪迈。晚上飞机走了，我八千呢、啊，我弄了八千哦。四千。啊？哦，在这里。哦。你怎么？现在还没有到你啊？对，现在你可以跟。八千喽。可以看到依据他现在的形象而言，这个老外都可以。其他。哦耶。嗯。哦 ，nice。那这边，上之前那一个 ST 遭遇对手 all in 的时候，他跟的比较，他的 King Queen 是盖掉，可是这时候对手是 High Jack， 他反而就在考虑说这个。King Queen 好像是不是可以跟的？对，可以，所以可以看到我们的 SD 在这边是其实还是在非常理性的去有一个思考考量在这。对，对啊，人太少了嘛，肯定要上镜头了嘛。哎不 ，No Ice Queen， 有点，哎你。你不上电视的话，沈飞静也会的。Rockmo 是我们的俄罗斯的玩家，对。那俄罗斯其实他们对短牌算是一个蛮有研究。Yeah, be one ten. If calling, one five percent. Let's go. How much percent? Jack. 35.
Same thing. OK 了。中了一个勾。中了一个勾。啊，有点尴尬。OK, 10 of hearts is good.啊，直接是一张红桃为他带来了更多的后门的机会。对，那还是非常多，依然拥有30%左右的赢率。这是圈 K 啊，圈给我。哎呀，那你输了，他中了个勾哎。哎，红桃圈赢啊。要掉到了。那我们的 Rank Move 是成功的，从我们的 ST 身上获得了一个 double。好，我们成功翻倍。没办法，喝醉了就要打牌，因为我老大在这边。4000。哎，快点，那我。看到我们的王佐 ST 是继续以187个钱注领先，748000的筹码。来自马来西亚的佛花是有55万的筹码，138个钱注。现在钱注级别是4000、8000。赛事举办地点是济州岛，济州神话世界度假村蓝顶娱乐场。继续为大家带来的是传奇复刻2019年济州站超高额买入豪客赛。最后一场比赛，100万港币买入的短牌赛事。目前为大家带来解说的是阿童和大亨。继续回到欢乐的赛场，比赛继续是进行到无人桌。我砸2000啊 ，OK 了。2000。Race，我就说你了。我欠加到25000。哎 ，I call， 25000 I call。33000。33000。30000。换5000给你。没有啊，不够。先几？33000哦 ，OK。好，可以看到。不要小心被我咬到了就麻烦了。我们的吴总是居然用一手圈石杂色的牌在不利的位置跟住了一个。哇，选择 all in 的时候，我们的 Ivan 中了一个三条九。哎，完了，扑街了。哇，破发这边中了 AQ。不知道该如何是好。其实如果 AQ 你对到对手一个桌 hand， 其实你也没有领先太多，对不对？对。而且更何况对手有可能有9的风险。对。你看，如果 Ivan 可以那么快的 all in， 那可能有个10勾，那10勾你有一个双头顺，也蛮危险的。那或者是双头顺带买花，那也许有一些9，所以 AQ 可能跟不太动，因为顶多。你的胜率好像并不是这么的支持，总体胜率不高的，难受死了。难说啊，一圈没有用了，废掉。哇，很精准的读牌。A 跟一圈有什么区别？没区别吗？哎呦，可以看到我们的吴总，看上去像是喝醉了。我有可能会第一名哦。零不定589咯。哎，吴总的读牌还算是精准的啦。对。三 Jack 也55啊，我好一点，因为有对外面。三 Jack and favorite nine is flush draw。flush draw 有机会哦。我说老实话 ，Maybe you have nine cannot win the one pot. OK。啊，他选择一个精彩的精彩的 good fold。
对。啊 ，nine ten。然后 good four， 然后 ten 掉一张 Q。后门花有后门花的、哦、，ST 都帮我想好了。